机舱内的灯全部熄灭，所有乘客也瞬间晕了过去，只有托尼一人还是清醒的。他环顾四周，内心生出一种不祥的预感。刚准备起身查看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就猛然听到走廊尽头传出沉重的脚步声。紧接着，一个长相可怕的怪物朝他冲了过来，嘴里还发出诡异的咆哮。托尼吓得连连后退，眼看已经没有退路，托尼只能求助上帝，希望怪物不要过来。可怪物似乎并不太信上帝，巨大的爪子已经蓄势待发，眼看就要被抓住。托尼吓得闭上了眼睛，大叫道：“我要下飞机！”话音刚落，厕所门突然被打开，一个妹子从里面走了出来，白了他一眼，仿佛是在说：“你怕不是个傻子吧？”托尼有些懵了，他再次环顾四周，发现灯好好的亮着，乘客们都醒着，空姐也在过道服务。难道刚才的一切是幻觉？然而，等他坐回座位后，却发现座位已经有了其他乘客。随后，空姐走了过来，冷冷地说道：“你该下飞机了。”说罢，飞机的灯又灭了，而那个可怕的怪物也再次冲了出来，抓住托尼的腿，把他拖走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怪物到底从哪里来？带着这个疑问，我们一起回到托尼刚上飞机的时候。起飞前，空姐曾强制托尼下飞机，理由竟是出票错误。这架飞机是高等机舱，服务的都是有钱有势的乘客，你必须下飞机等待另外一班航班。可托尼死活不愿意，于是空姐瞬间脸色大变，一改刚才的温柔，语带威胁的说了一句：“那我们就只能请他跟你好好谈谈了。”紧接着灯光一灭，之前的怪物就出现了。可我们仔细观察，不难发现，怪物的着装是机长制服。由此我们可以推断，怪物其实就是机长假扮的，目的就是吓走托尼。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当托尼喊出“我要下飞机”的时候，一切就恢复了正常。与其说这是一场恶作剧，倒不如说这是一场彰显社会地位的游戏。有谁想过，当飞机上必须有一个人下去的时候，这个人为什么一定要是托尼呢？答案很简单，因为这架飞机上只有他是一个普通的小职员，航空公司根本不怕得罪，那么他自然也就成了被欺负的对象。于是机长假装怪物，然后让空姐告诉乘客，如果托尼不离开，飞机就没办法起飞，需要配合表演，只要灯一灭就假装昏倒。对于高贵的乘客们来说，时间就是金钱，最不希望的就是飞机延误。他们甚至觉得都是托尼的错，一个小职员的时间能值多少钱，就应该他赶紧下去。可没成想，第一次失败了，机长十分生气，一些乘客也开始不耐烦。于是第二次，机长假装的怪物干脆直接就把托尼拖走了。至于拖到哪里，被怎么处理了，就不得而知了。反正只要飞机能起飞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明明托尼没错，为什么大家都还愿意配合机长表演呢？那是因为在他们看来，托尼就是阻碍。如果牺牲一个人能换回大多数人的利益，那么这就不算是做坏事，被牺牲的那个人是谁都无所谓。这就是人性，或者说是狼性文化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有想法的小伙伴欢迎评论区留言，喜欢视频的朋友别忘了点赞转发，关注洋葱，带你走进精彩的电影世界。